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瓦匠。昨天晚上下了一场大雨，然后现在水都涨，已经铺出这个坝，然后现在里面估计出来了很多鱼。想在这个地方这里设置一个捕鱼陷阱，我们等到傍晚的时候我们再过来看。就这地方，大家看一下，就这地方，这里是一个很抢水的地方。我先把这里的垃圾清理一下，打算好摆那个抄网。这个陷阱，这个网抄，大网抄是我自己制作的。刚好和我那个网抄差不多一样大。对，很多那种鱼洞里面冒水出来。好了，网抄我基本上弄好了。哇，这里好舒服啊！这个下雨昨晚上下了很大的雨，把这里已经给淹没了，就形成了一个瀑布。陷阱我们已经设置好了，我们现在回去等到傍晚的时候再过来吧。这种天气比较冷，现在我们这边都是7、8度，挺冷的。我们就先回去吧，等到傍晚的时候再过来收。现在傍晚差不多5点了，我们过来看一下这个陷阱到底有没有小鱼。我们家弄一些小鱼做鱼竿。这种竹子是拿来做鱼竿最好，这里自己长了一棵，很长一点。我来把它弄回去做鱼竿。我好像看到一条鱼了。哦呦，看到了，里面太多鱼了，有大鱼。哇，这个地方竟然有大鱼。早上上市的时候
回去的时候就下了一场暴雨，这几天连续下暴雨。哦呦，一条鱼。哇，太爽了！太多鱼了！哇，这么多鱼！我提上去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太多鱼了！哦呦！哇，太多鱼了！哎呦，赶紧甩！哎呦，关泥鱼，捕到一条鲶鱼挺大的，哇，2条鲶鱼吧，哦呦，真的运气太好了，哇，连续下了几天暴雨，这些鱼全部出来，都到这种很强水的地方，哇，这些小鱼都死掉了，不要了，这种的大个的话拿回去。喂猫吧，家里面养了几只猫。哎呦，哇，大鲤鱼，大鲤鱼，这条大鲤鱼估计2斤左右。1、2、3、4、5、6条鲤鱼，还有2条鲶鱼，这收获过瘾啊，还是不错的。收获了，估计有10斤左右吧。小鱼是没捕到，本来是想捕点小鱼的，然后全部弄了这些大鱼，拿回去有的吃了。本期视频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有喜欢我的，帮我点个赞。